于是我立马联系了去年带我们的船长，收到靠谱消息，这2周是1年里小吹筒最泛滥的季节，这哪里能忍？我立马带着羽泉飞去广东找他。熟不熟悉王一博？又是这个码头了。这是我们海钓梦开始的地方。这码头给我们带来了差不多1个亿的流量。我先把东西放上去，然后我拍头。大家好，夫妇。哈喽。保持你们这是我，谢谢，坚持打归坚持打，你们每一个视频我都看啊，真的吗？钱不亏的。谢谢。原来你认识我吗？啊，真的吗？在这里谁不认识你？啊，真的吗？说那个大豪夫妇哦，归神。最近鱼情怎么样？昨天都还行。钓多少他们？昨天像人家半场的3、4个人都钓10几斤。那不是100多条？100多条啊！我箱子是不是太小了？有多少？能钓多少啊？带点意思得了。啊！今天晚上不超过5个。哎，对我们有点信心哦。这段时间天天都几百斤，我的船期已经订满了，下周已经全部都订满。蒋哥今天靠你了。压力有点大，我觉得你们好像是这个贴身司机。不会的。开到钓点正好日落，船长说日落后小鱿鱼就会集体出来觅食，也是最好钓的时候。这也太好看了，好想拍张照啊！但这么暗应该拍不了了吧？钓法非常简单，船长会先亮起绿光，吸引鱿鱼靠近，饵用的是尾部带闪钻钩的假饵，鱿鱼抱住后就会被钩子勾上来，接着把饵扔到船附近，上下摆动，模仿小虾在水里逃窜的动作。鱿鱼见到就会一把抱住。用的还是我们老朋友维鲁斯啊，打1瓦的杆子来了。哎呀，来了！哇塞！据说这种小鱿最大也就长成这个大小，是最嫩最甜的鱿鱼品种。来了，王一博！哎呀妈，今天这么快就上鱼了吗？真争气啊！哎，是！哇，喷水了，王一博！哇，喷我一手，漂亮死了！我也想中1条就行。要不今天晚上咱仨吃饭就是 AAB，你俩 AA， 我舔。天吃！哦，又来了！哇，好漂亮，透明的。离这么近，你要是再中1条我还不中，那真是要生气了。2个小三角。哎，又来了！哇，这个超级小，这个肯定好吃。干嘛？换个杆子。换个杆子有什么用？这个着火水疼了。虽然它不扑腾，但是哎，王一博，你的杆子。再换回来。想不也上啊？哎呀，今天鱿鱼真多呀！哎，你以为这没这样上鱼呢，王一博？不是说没有手板吗？手感的问题，他能感觉得到，你感觉不到。你有点迟钝。有点迟钝。你有点迟钝，小脑发育不完全，大脑完全不发育。哎，哇，这个超级小，这个肯定好吃，我真的忍不住了，我想尝一尝了。说实话，腥味还是有点重，还是洗。暂时再尝尝吧。吃面吧。怎么说呢，兄弟们，生吃这味儿还是接受不了，又咸又甜又黏，还是熟的有实力啊。兄弟们，这玩意儿还是煮熟了香，不信谣不传谣，生吃大家还是不要尝试了。